搜狐时尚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成毅，非常的期待，也非常的激动。毛衣啊，大衣啊，嗯、呃，就比如这个了，也会喜欢花衬衣。夏天的时候嘛，穿着花衬衣去上班，心情会好一点，颜色鲜艳一点嘛。所以去度假的时候，穿着花衬衣会很开心。毛衣、大衣、呃、鞋子都可以，嗯、童趣、细节、自由。 相似之处就是坚持吧，嗯，希望自己的代播作品能尽快和大家见面，呃，现在也在拍这个《梦醒长安》，很快就杀青了，也是蛮期待自己这个角色的李岩。炎炎子，嗯,嗯，最遗憾的事情倒是没有，嗯，穿着自己的花衬衣去度假。